浓浓黑烟不断从厂房上窜出，500坪铁皮搭建工厂陷入火海。幸好当时只有一名太极劳工受轻伤被救出，但由于里头堆放了许多易燃物，火势扩大，增加救援难度。除了有一些化学物品以外，它主要是做那个汽车隔热纸的部分，那里面有成品、半成品，那抢救上比较不容易。现场出动警义消65人，再加上环保署人员，还有交通管制警察，将近120人。从下午3点多到晚上快7点了，救援还没结束，慈济志工立刻动员起来。谢谢。这警消人员吼，伊嘛足无用的啦，我们拢惊讲去甲伊插着，所以我拢轻轻啊甲伊问，伊就讲好，我等下有闲会过来提哦。咖啡可以让他们提神啊，姜黄可以让他们身体比较暖和一点，因为他们用水身体有湿了。两大桶素咸粥、热食、热茶水、点心，让长时间救火、衣服都湿了的打火弟兄，胃暖心也暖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张如荣、于景生，云林报道。